直接说结论，性必可是毒药，导致中毒型哮喘和混合型哮喘，只要用过一次，就可以让普通哮喘很快能治愈的哮喘变得极其复杂，生理、心理极其敏感脆弱。哮喘从百日咳、变异哮喘到慢阻肺、重度哮喘到肺气肿、合并主动脉夹层等严重心血管疾病，共有10个层级，逐级加重加深。每个层级有5种类型：过敏型、变异型、遗传型、中毒型、混合型，加上男女有别，我们科学导医细分了100种不同的方案。即便如此，仍需要根据个人年龄、体质、习性、悟性仔细研究，辩证分析，善加引导，才能做到标本兼治，才能将哮喘断根。性必可，治标不治本，只控制症状，类似于痛疼时吃的止痛药，麻痹神经压抑症状，把心肝脾肺肾5脏6腑全吃坏了。典型案例：普通关节炎，吃止痛药，吃成肾衰竭、洗肾。为什么？药毒，化学药的毒性破坏毛细血管，进而破坏肾小球。毛细血管一坏，解毒、排毒、新陈代谢全破坏了。无论长期、短期使用性必可，一旦发现无效，就应该马上意识到是自身的免疫系统对药毒非常敏感，已经自然而然地产生了耐药性。这本是好事，证明了你的免疫力强大，生命力强大，中气十足，中国不贵。但若听医嘱，加大药量，继续所谓的规范化治疗，再结合使用沙丁胺醇，会进一步造成胸闷、心悸、心血管疾病、心脏病。如果本身有冠心病，做过支架，再使用沙丁胺醇，会导致动脉硬化、主动脉夹层，甚至心梗，等于自杀。这就是为什么过敏型、变异型，包括遗传型哮喘都好治，但使用抗生素、性必可、沙丁胺醇等西药造成的中毒型、混合型哮喘难治。用得越久，中毒越深，就越难治。悟道之人，现在报名，赶紧学习自然免疫平衡疗法，逆转疾病，根治哮喘还来得及。大道至简，医疗先知，道义。